对于美国国父华盛顿，同学们了解多少呢？华盛顿不仅领导了美国的独立战争，而且主持制宪，建立联邦制政治，是美国的第一任总统，创立了总统否决权制度，还树立了美国总统连任不得超过两届的范例。人们为了纪念华盛顿的历史功绩，便以他的名字命名首都。那作为美国的首都，华盛顿具体是怎么样的呢？接下来就和花花老师一起来学习美国政治的心脏——华盛顿吧。我们先来看看华盛顿的位置与环境。华盛顿的地理位置优越，华盛顿位于北半球、西半球，美国的东海岸，濒临大西洋，紧邻费城、纽约。中心位置位于北纬38度、西经77度，总面积约为177平方公里。观察美国的地形图可以发现，华盛顿位于大西洋沿岸平原，地形以平原为主，地势平坦，西北角有起伏和缓的高地。那华盛顿的气候又是怎么样的呢？华盛顿属于温带大陆性气候，但由于受海洋性影响较大，四季分明，气温变化相对和缓，全年降水平均。华盛顿的河流有自北向南注入大西洋的波托马克河等。了解完华盛顿的位置与环境，接着我们来看看华盛顿的地位和特色。华盛顿全称为华盛顿哥伦比亚特区，美国的最高立法、行政和司法机关都设在这里。历史上，纽约、费城等城市都曾做过美国的首都。华盛顿之所以能成为首都，除了当地优越的地理环境外，更与特定的历史条件密切相关。在建都选址的时候，美国南北方都希望把首都设在自己境内。经过激烈的争论，最终南北方达成了妥协，选择了在美国东部地区南北方的天然分界线，波托马克河畔建都。华盛顿可真是个为了成为首都而从无到有建立起来的城市呀。从这里也可以看出来，城市的选址不仅受自然因素的影响，也受人文因素的影响。华盛顿是美国的政治中心，华盛顿市区以国会大厦为中心，分为西北、东北、西南和东南四个区，呈放射状分布。华盛顿可是世界上少有的仅以行政职能为主的大城市哦，管理国家是华盛顿的主要职能。我们常常听到的美国白宫、五角大楼、林肯纪念堂、最高法院、国会大厦等都在华盛顿。华盛顿集中了国会大厦、总统府、最高法院等最高国家机关，以及国务院、国防部等联邦行政部门。实际上，华盛顿人口中的大多数是政府官员、服务人员及其家眷，还有为数众多的律师，平均每3个居民中就有一人为政府工作。走在华盛顿的中心区上，可能从你身边匆匆而过的某个西装革履的男士、衣着时尚的靓丽女孩，甚至是穿着便装的大叔，回到工作岗位上就是一名律师、国会议员、外交官。华盛顿不仅是美国的政治中心，还是美国的文化中心、教育重镇。世界上藏书最多的国会图书馆就坐落在这里。除了国会图书馆，这里还有国家档案馆、美国国家历史博物馆等。不仅如此，这里还有乔治华盛顿大学、乔治敦大学等近10所高等学校。优越的地理位置使华盛顿的大学成为学生学习、研究国际关系和国际事务的理想之地。乔治华盛顿大学被称为政治家的摇篮，从这里走出了许多影响世界历史的人物，包括韩国总统李承晚、李明博、美国国务卿鲍威尔、杜勒斯等。华盛顿还是美国的国际性大都市，具有重要的国际影响力，有近200个国家和地区在华盛顿设立使馆或办事处，世界银行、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等的总部也都设立在华盛顿。众多的国际机场使华盛顿与世界各地保持密切联系。每天四通八达的地铁、繁忙的火车站和机场，将来自不同地区、肤色各异的人们快捷地送达各地。华盛顿还是一个全美和国际媒体的中心，拥有一批世界知名的报纸和电台，这里发出的消息会对世界各地产生或大或小的影响，如著名的美国之音广播电台、华盛顿邮报等。美国之音通过互联网、手机和社交媒体提供新闻、资讯和文化节目，每周服务全球上亿的民众。
华盛顿是世界上少见的一直按照最初的城市设计构想建设起来的城市，整座城市美丽而宁静，其单纯的行政职能200多年没有发生改变。以后提到美国的华盛顿，同学们可要第一时间想起它的行政职能哦。说了这么多，我们来做道题目。下列有关华盛顿的叙述正确的是 A. 华盛顿是世界上少有的仅以经济职能为主的大城市， B. 华盛顿位于美国的西海岸， C. 华盛顿是美国的政治中心和工业中心， D. 华盛顿市区以国会大厦为中心，分为西北、东北、西南和东南四个区。解析：华盛顿是世界上少有的仅以行政职能为主的大城市。 A 错误，华盛顿位于美国的东海岸，大西洋西岸。 B 错误，华盛顿是美国的政治中心和文化中心，并不是工业中心。 C 错误，华盛顿市区以国会大厦为中心，分为西北、东北、西南和东南四个区。 D 正确，因此答案选 D。美国政治的心脏华盛顿的内容我们就讲到这儿了，现在我们再来温习一遍吧。华盛顿位于北半球、西半球、美国的东海岸，濒临大西洋，紧邻费城、纽约，中心位置位于北纬38度、西经77度，地形以平原为主，地势平坦，西北角有起伏和缓的高地。华盛顿属于温带大陆性气候，冬冷夏热，四季分明，全年降水平均，河流有自北向南注入大西洋的波托马克河等。华盛顿是美国的政治中心，在城市布局上，华盛顿市区以国会大厦为中心，呈放射状分布。华盛顿是世界上少有的仅以行政职能为主的大城市，管理国家是华盛顿的主要职能，集中了国会大厦、总统府、最高法院等最高国家机关，以及国务院、国防部等联邦行政部门。华盛顿还是美国的文化中心、教育重镇，优越的地理位置使华盛顿的大学成为学生学习、研究国际关系和国际事务的理想之地。华盛顿还是美国的国际性大都市，具有重要的国际影响力，有近200个国家和地区在华盛顿设立使馆或办事处。此外，华盛顿还是一个全美和国际媒体的中心。怎么样，同学们，我们本节课程到这里就结束了。